我第一次听到王菲演唱的这首《世界赠予我的》，我就被她优美的旋律和歌词深深地打动。这首歌仿佛在告诉我们，我们每一个人何曾不是赤条条的来，又在某一天突然的离开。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曾经所拥有的，其实都是世界赠予我们的。有人放烟花，有人追晚风，借一缕时光，捧一片星空，听一听，等一等，别匆匆。以前的我总是不明白，为什么人生的道路如此崎岖，充满了坎坷，而目标却离我们越来越远。为什么我们越想追求快乐与幸福，就会经历更多的痛苦与折磨？为什么每一天我们都活得如此焦虑和苦闷？似乎我们拥有的越多，反而就越不快乐。每当我陷入这种思绪的时候，身体也会出现健康的危机和病痛来，把我带进一个可怕的漩涡，好几个月都走不出来，真的很绝望。有人唱情歌，有人听晚钟，借一丝懵懂，情一片翻涌。曾经的我，宁愿相信猴子可以变成人，也不愿意相信有上帝的存在，反而以为自己读过2年书，在社会上混过几年，就觉得自己能如神一般，能知善恶，桀骜不驯，觉得除了自己以外，别人都是傻瓜。现在给自己泡一杯咖啡，做一盘自己喜欢的饭菜，当下我所拥有的就是最好的，此刻我活着就是快乐与幸福。我终于学会了感恩和知足，上帝恩赐我求神给我健康和智慧，我也就满足了。借一朵白云，拍一张合影，想一想，问自己，莫打听，远去者去了远方，愿他都安息。人生就像一条路，只要握紧手中的方向盘，红灯该停就停，绿灯的时候慢慢起步，稳稳地开，人生的路就会平平安安。